可以了吗？好，Y 组开始，好。前进。好，I 可以做。还有这个闪那个地方啊，让它看到有灯光那边。好，对，还有这一组。五组这边的，现在没有间隙了。再看一个地盘。好，手柄跟中把再看后面这个立柱中心把中板下面螺丝离，开在下面。它在下面再拍一个，有点暗，拍到吧？拍到吧？中板更换新的螺丝已经更换了，已经调整 OK， 好，可以，好了。Nobody ever knows, nobody ever sees. I left my soul back